对啊，刚刚问起滑稽三大家，刚刚那回答的对个啦啊，是不是啊？叫滑稽别走的，一个是王无能啊，一个哪首戏叫阔面跟多个羊，阔面跟多个羊，啊呀面跟多个。何呀是何情人啊！啊，伊是从文明戏来的，文明戏里向所有的小丑，伊做得顶好。啊，第二位江小小，江小小讲的拿手段是得一百多张。火烧头屋的黑子家雨伞，大闹名人堂。哈，有啥叫落天落地？一个志愿官的温故了来劳动的，啊，这个官没学问的，自家搞了三千两银子啊，买一个官，从里叫军班，来了昆山院里向，做事下来大家不满意，后生拿伊赶脱了。临时走的辰光，是吧？叫这只小船一边一边，刚刚船还没开，当堤岸浪向过来两个人，手里向拿着一块匾，上头写了四个字，叫“落天落地”。天上的天，地上的地，落个天地。这个文官看不懂，问了：“你们这个什么落天落地什么解释？”这个落天落地是大家对那个评价。那么第一个天地呢？第一天地嘛，那来的辰光，屋里向欢送呢是，真是欢天喜地，不错。第二个天地呢？第一天嘛，那来到屋里，此地是真繁盛空昂，惊天动地。对的。第三个天地呢？第三天地嘛，来呀。那有点反动气啊！那拉得特结棍子，拉得了昏天黑地。第四个天地呢？第四个呢？老百姓怨天怨地呀！那么第五个天地，那你现在吃什么？大家是啊，天地啊地呀！那么第六个天地呢？第六天的那回到屋里向，这个三千两没得了嘛，这个要哭天哭地呀。江小小，滑稽大师，还有一位刘春山。刘春山唱是唱得来，我可以讲声，再比好的不大有，嗓子好，而且每一天唱每一天，日日唱新的，叫潮流滑稽。看到啥么子就唱啥么子。伊从小辰光是来城隍庙里向买礼高堂，礼高堂要唱的，香辣几味百花里个香，定心明目能带亮，到四大名山采野草。哎呀，毛特两块里个里个大。谢谢各位，啊，谢谢各位。